喵的我服了，全校竟然会这样算计我。作为一个低调的学霸，我每次考试都把分数完美的控制在90分。谁知一场数学突击考，身为学霸的班长只得了50分，校花得了30分，课代表和学习委员更低。但作为上课瞌睡王食堂干饭王的我，却狂砍90分，名列第一。一开始我并不知道这是个阴谋。进入考场后，照例只坐10分钟，然后趴桌子上睡觉。突然桌子砰砰2声巨响，女魔头胡一菲老师恨铁不成钢道：“不要以为你之前考试能够及格就了不起，这次数学突击考，你难道还可以及格吗？”我打了个哈欠，漫不经心回答：“应该也可以吧。”呵呵，胡一菲好似听到了天大笑话。你要是这次能及格，我的课你随便睡觉。我两眼放光，一言为定。胡一菲嘴角扬起一丝嘲讽，继续监考。开玩笑，这次数学考试我能及格的离谱程度，跟男足夺冠世界杯差不多。毕竟他可知道，试卷题目的难度对于这些普通高3学生来说，绝对是地狱级别的。就算是每次考试都霸榜全班第一，年级前10的班长秦雨墨也不一定能及格，何况是仅在及格线上的我。叮叮叮，随着铃声响起，班主任胡一菲一声令下，试卷很快就被收了上去。这么快就收卷了吗？要疯了，要疯了！为什么这次考试这么难啊？那些题我都算不出来。一时间，教室里哀嚎声一片，而我早在铃响的时候就飞奔去了食堂，捧着3层高的红烧肉狂吃起来。校花白英英走了过来，直勾勾地盯着我。你之前跟班主任打赌说这次考试肯定能及格，真的吗？当然，我一边大口干饭，一边点了点头。你知道我的水平，虽考不出你那样的高分，但保证及格还是没问题的。可你不觉得这次考试很难吗？难吗？我一边干饭一边漫不经心答，这不过是你们这些学霸的推辞罢了。每次考试结束都抱怨考试太难，可成绩出来之后呢，啪啪打中人脸。呵呵，这次我是认真的，那些题目实在太难了，你难道没发现吗？发现什么？我不由得愣了一下。我10分钟便做完了卷子，在确保自己能控分在及格线后，便趴在桌上呼呼大睡了，根本没注意到题目的难度啊。这些题目哪还有难度可言？你难道真没发现，这次数学突击考试用的可都是全国奥数竞赛的模拟试题啊？我考得可惨了，估计连30分都拿不到，更别说及格。白英英脸上布满了大大的委屈，听见这话，本不上心的我突然惊的一口米饭喷在了白英英俏脸上。啥玩意儿？这特么是全国奥数模拟题，完犊子，貌似要出事了。下午当数学老师曹天元抱着批改完的卷子，晃悠悠地走进教室，起立，老师好，同学们好，大家都坐。听到坐之一字，我下意识就要坐回凳子上，但就在此时，走上讲台的曹天元却笑盈盈地朝我道：“江南同学，你先别急着坐下。”刷刷刷，瞬间，其余49位同学那不解的目光都下意识投向我，我不由得吞了口唾沫。卧槽，开场就要摊牌了吗？我的低调学霸身份要曝光了。就在我以为自己会被曝光鞭尸的时候，曹天元却突然话锋一转：“好了，上午的突击考试，相信大家心里都清楚，考的都不是太理想。”此话一出，众多同学立马将目光从我身上移开，转而投向课桌底下，抿紧嘴唇，尤其是秦雨墨等学霸，脸上更是羞愧。我感到无语，这又是什么鬼？话说老曹，你到底想做什么？点了我的名，却不曝光我，就把我硬生生的晾在这里不管？还是说你要炖刀子割肉？不过大家也不要太灰心，毕竟一次考试失败并不代表什么。何况这次考试我给你们出的卷子都是去年全国奥数赛的模拟题，所以你们考的不理想也是正常的。讲台之上，曹天元仿若把我彻底遗忘了一般，开始安慰起底下伤心的同学们，却时不时把目光落在我身上。突然，身为学习委员的李倩倩红着眼睛，委屈巴巴地提问道：“学生考试的普遍心理，自己虽没考好，却也关心第一是谁，最高分是90，刚好及格。”曹天元这次没有隐瞒，很爽快地回答：“最高分是90，刚好及格。”哗哗哗！此话一出，满场哗然，除了我之外，在场有一个算一个，全都瞪大眼睛，感到难以置信。当然，学霸与学渣不同，学渣震惊的是，全班最高分才90，看来之前学霸们并未说谎，心里可谓爽的一批。但学霸们震惊的是，在自己只能考30-50分的情况下，居然还有人能考出90分，这实在太不可思议。老师，那这个考第一的人是谁啊？不知是谁，又好奇地问了一句。哎呀，这还用说，考第一的绝对是咱们的班长大人秦雨墨呀。那也不一定，或许是苏雨呢。比数学，苏雨一点都不弱秦雨墨好吧？刚才秦雨墨和苏雨不是都说自己没考好吗？依我看，这90分也许是白英英的成绩，毕竟校花一直没说话，不可能。白英英综合成绩还行，但论数学，比秦雨墨和苏雨差了不少。亦或者是学习委员李倩倩，学霸张浩也有可能。瞬间，同学们展开了激烈的争辩，纷纷猜测着这个第一名到底是谁。得了，这下好了，刚才还不知所措的我，一下子就被人忽略了，算是逃过一劫。但我还没来得及松口气，曹天元再次开口了：“好了，大家都不要猜了，这次考试的第一，并不是你们说的几位同学，而是一位异军突起的黑马。”啥？异军突起的黑马？那怎么可能？班里还有谁这么厉害，居然能力压秦雨墨、苏雨、白英英、李倩倩和张浩等学霸夺得第一？要知道上面5位可是每次考试的班里前5名，各科第一也被他们包揽，从未有例外。但现在居然有人逆袭了，众人都眼巴巴地望着讲台上的曹天元，好奇这位牛人到底是谁。此刻还没人想到是我，虽然我曾当众表示过自己会及格，甚至与班主任胡一菲打赌，但众人都只一笑了之，以为我不过是在吹牛罢了。毕竟同窗3年，大家都知根知底，我的成绩向来是不上不下，泯然众人，没法引起多少关注的那种。可下一秒，他们就震惊了。只见讲台之上的曹天元笑了笑，将目光投向台下唯一站着的学生。来了，终于还是来了。果然，老曹你最终还是要曝光我呀，真是心肠歹毒，且不讲武德。感受到曹天元的目光，我心里狂数着小99999。与之同时，剩下的49位同学也顺着曹天元的目光看向鹤立鸡群的我，在场有一个算一个，脸上都挂满了不可思议。其中有一些夸张的学生，甚至将嘴巴张得能塞进一个鸭，不是鹅蛋。曹老师，您是说这次考试的第一名，这匹逆袭的黑马是江
江南偌大教室里，身为数学课代表的苏雨率先反应过来，但还是不愿相信。不仅是他，秦雨墨、李倩倩和张浩等人也不愿相信，包括提前确认过的白英英。如果是他们5人中任何一个考了第一，另外4人都能勉强接受，毕竟他们是学霸，有这个实力。可我算什么？一个虽不是学渣，但与学霸完全搭不上边的人，居然能击败他们5个。他们很想朝曹天元问一句：“老师，你是不是搞错了？”不过没等他们提出质疑，曹天元便意味深长地笑了，指着我很肯定道：“没错，这次考第一的人就是江南同学。”此话一出，全场哗然，瞬间天啊，真的是江南？怎么会这样？江南的数学成绩不一直跟我差不多，非常普通的吗？实在太不可思议，我是不是听错了？糟糕糟糕 ，Oh my god， 肯定是抄袭！各种惊呼、惊叹声纷纷响起，教室里就像冷水进了热油，瞬间炸开了锅。面对大家的质疑，我嘴角微微抽了抽，眸中闪过一丝愠怒。操，有这么看不起人的吗？我有种想直接摊牌的冲动，想大手一指，横扫四方，睥睨天下道：谁说劳资就不能拿第一了？实话告诉你们，你们这些所谓的学霸，在劳资眼里就是一群不入流的战五渣，我都懒得欺负你们。不过想想还是算了吧，我不想被太多人关注，喜欢暗爽低调过日子。可我没想到的是，在接下来的日子里，再没有一天安稳日子，上课睡觉就被点名。张浩等学霸更是处处找我的麻烦。江南，你的作业呢？张浩冷冷地盯着我，没写。瞥了眼张浩，我随口吐出2字：这人之前对自己可没少阴阳怪气，我给你好脸色才怪。张浩拍着桌子朝我厉声呵斥：待会是物理课，你不交作业，物理老师可不会饶你。无所谓，好好好，这可是你自找的，你等着吧。张浩狠瞪了我一眼，转身离开。果然，当物理老师谢宏伟刚走进教室，课代表张浩便站起来大声告状。谢宏伟鼻中轻哼，目光投向正趴在桌上打着盹的我，眸中燃起一丝怒火。你为什么不交作业？我缓缓起身，没写。为什么没写？因为太简单，都会。瞬间全班炸了，真是吹牛皮不打草稿，还太简单，都会。即便是班长秦雨墨和物理课代表张浩，他们也不能做到都会吧？不仅是他们，就算是全校排第一的秦风，也不可能会做所有物理题。不就上次数学考了90分，就这么嚣张？故意哗众取宠罢了，跳梁小丑一个。至于张浩、苏雨和黄四海几个，看向我的目光仿若是看煞笔一样。听见我的话，谢宏伟也是气得不轻，力压心中火气，把教案往讲台上重重一放，紧盯着我。你觉得太简单是吧？那我随便出几道题考考你如何？你若都能做出来，那别说作业不交没事，就连你上课睡觉我都不再管你。但你如果做不出来，随你惩罚。我吭声回答，丝毫不慌。好好好。谢宏伟真是被我气到了，没再多说，只用粉笔在黑板上快速写了起来。哒哒哒哒哒，粉笔写字的速度非常之快，也就2、3个呼吸的功夫，声音停了。谢宏伟转身让开几步，露出黑板上的题目，朝我道：来，你不是自信什么题都会做吗？那就看看这道题。哗啦啦，顿时教室里响起一阵骚动，在场有一个算一个，全都懵了，包括秦雨墨、苏雨和张浩等学霸在内，都是眉头紧锁，完全无解啊。只因黑板上的题目是：一只熊不小心掉进洞里，动身4.916米，耗时1秒，请问熊是什么颜色？尼玛，这是什么变态题目？根本是牛头不对马嘴好吧？动身耗时与熊的颜色有关系吗？怎么没思绪吗？这样，我给你降低一点难度，你从黑、白、灰、棕4个答案里选吧。谢宏伟似乎也觉得自己太为难人，便十分大方的把解答题改为选择题，但众人还是一脸懵。不过我却只是笑笑，朝物理老师道：以上答案我都不选，熊是无色。此话一出，满场哗然，哈哈哈！老师都说了，让他从黑、白、灰、棕4种颜色里面选，他却说熊无色，真是笑死个人。教室里不少人都笑岔了，捧腹肚子疼。那物理课代表张浩更是直接讥讽出声道：你就不要在这哗众取宠了，不会做就不会做，还说什么熊无色，根本没有这个答案不说，世上也没有无色的熊好吧？没错，你太搞笑了，以为把大家逗乐了就可以免受惩罚吗？要知些老师也是有脾气的，真是傻逼一个。苏雨、唐甜甜、黄四海和胡大军这些人纷纷帮腔张浩，让我认错受罚。不过他们没注意到的是，听见这些话，谢宏伟脸色却变得十分难看，随即拍了桌子，怒声道：够了，都别说了，江南的答案是正确的。哗啦啦，此话一出，全场在惊。什么？江南答对了？怎么可能？4个选项中不是没有这个答案吗？这也能答对？太不可思议了吧？还是说老师在故意放水？一时间，教室里的质疑声此起彼伏。毕竟就算傻子也知道我的答案不对啊。其中最不服气的当属张浩无疑，他好不容易才抓住我的小辫子向谢宏伟告状，本想让我好看来着，可结果谢宏伟竟当众包庇，不服，打死他都不服。老师，这世上哪有无色的熊？您可万万不能心慈手软饶过江南啊！没错，绝不能饶过。对于江南这种不交作业还理直气壮的害群之马，必须严惩不贷，非将他罚站到哭不可。可真是无知啊！对此，我只是轻笑着摇头。闻言，张浩等人全都朝我怒视：你什么意思？你说谁无知呢？我说你们又怎么了？居然连无色熊都不知道，难道不是无知吗？真是笑话！这世上只有黑、白、灰、棕等颜色的熊，哪来的无色熊？张浩怒不可遏，指着面前课桌道：若真有，我直接把这桌子给生吃了。既然你要吃，那我也没办法，毕竟那北极熊不就是无色吗？我撇了撇嘴，其眸中闪过一丝无力感。话说我真不想欺负张浩他们，完全不在一个档次，有点降维打击的意思。可对方非要找自己麻烦，怎么可能？北极熊明明是白。几乎在瞬间，张浩就想要反驳，不过没等他说完，我便直接打断道：说你无知，还真是无知。北极熊的白色不过是在阳光折射下造成的一种视觉效果罢了，实际上其毛发空心透明，根本没有颜色。你连这都不知道，还自称学霸？听见这话，全场哗然，许多人都不信，毕竟这实在有违他们过去的认知。就在众人还想反驳时，一道激动的男声响起：真的，他说的是真的。某度上说北极熊毛发真是无色。话未说完，这位同学的声音就压低下去，只因他突然醒悟自己要完蛋了。不过该说的也差不多了，在场所有人都知道北极熊真是无色，而我说的是对的。打脸，赤果果的打脸。尤其是苏雨这些人，只感觉脸上火辣辣的疼，一下子就进了声。张浩也是又羞又愤，但他还是不愿服输，仍支吾着挣扎道：就算北极熊是无色，那又如何证明这就是答案？真是不撞南墙不回头。这还不简单，老师出的这道题其实考的是重力加速度和纬度的关系。根据公式 h 等于1/2gt 的平方，其中 h 是4，916
16T11秒带入进去，很容易算出句式9，832，这是北极或者南极的重力加速度，而南极没有熊，自然是北极熊，所以熊无色就是答案。我轻松说出了解题思路，随其划落，教室里瞬间变得落针可闻，一个个看向我的目光都彻底变了，由之前的怀疑转变为幸福。而讲台上的物理老师谢宏伟朝台下的江南点了点头，这道题确实不难，只要转换一下思维，很容易解出来。你若真有本事，就把这第2道题也解出来看看。一杯浓橘子汁加入冰块后刚好不会溢出，如果冰块完全溶解，杯中橘子汁会 A 将会溢出 ，B 页面下降 ，C 仍然刚好不会溢出。乍一看貌似还蛮简单，但底下很多同学的眉头都紧锁起来。张浩，这个题选什么？选 B。张浩满脸信心的回答，同时一副看好戏的样子盯着我。江南不是牛逼吗？赶紧做出来看看啊！我冷哼一声，选将会溢出。张浩顿时哈哈大笑起来，这题选 B， 傻瓜！我冷笑一声，接着说这道题埋着一个坑，很多人只考虑密度，认为冰的密度小，体积大，而水的密度大，体积小，得出答案是 B。但实际上冰是漂浮在浓橘子之上，有一块露出了水面，所以溶解后会溢出来。用物理话术来说，这考的是对阿基米德原理的深入了解。全班鸦雀无声，齐刷刷的看向我。张浩脸色更是铁青，还没等他反驳，台上物理老师谢宏伟直接给出肯定。对的，再来，在大气中将1容积为0，5立方米的一端封闭一端开口的圆碱筒底朝上，碱口朝下竖直插人水池中，然后放手平衡时，碱内空气的体积为0，4立方米。设大气的压强与10米高水柱产生的压强相同，则筒内外水面的高度差为。谢宏伟还没来得及写出选项，我却直接道25米，秒答，完全是秒答，根本没多加思考的那种。要知道，即便是秦雨墨这种1等1的学霸，都还没把题看懂，更别说解题了。这在场所有人都惊呆了，班里没一人敢说话，只瞪着同龄班的大眼睛看向台上的物理老师，他们想知道我的答案是对还是错。与之同时，咔嚓，台上谢宏伟手中的粉笔顿时断为2截，只因他也被吓了一跳。若非顾忌着老师的颜面和素养，他真想仰天狂笑。他妈的，这怎么可能？这可是某场物理竞赛的预赛试题啊，比高考压轴题还要难的那种，这简直是要逆天了好吧？江南，真没想到，我教了30年的书，居然也有看走眼的时候。你物理基础非常不错。谢宏伟并未说答案的对错，而是复杂的看着我，而在场众多同学全都惊得连眼珠子都要掉下来，内心狂吐：尼玛，卧槽，完全不在一个档次上啊！大佬啊！众人看我的目光完全跟看神一样，不过作为当事人的我却一脸的淡定，只朝讲台上的谢宏伟努嘴了努嘴。老师，这些题也太简单了，根本没难度啊，要不你再出个难点的试试。可张浩还是不服，咬牙切齿：你他妈的嚣张什么？下节课是体测，你要是能赢我们俩，我就当着全班的面给你下跪，承认你是学霸。这时张浩的2个小弟黄思海和胡大军看不下去，来到我面前叫嚣道：但如果你输了，就当着全班人的面向张浩下跪，承认自己是学渣，考试是作弊。我微微一笑，张口回答：好呀。一言为定，瞬间全班炸了。江南是不是疯了？黄思海和胡大军是班里的体育特招生，还是校田径队的？这2年的校运动会，无论是短跑、长跑、铅球、铁饼，他们可都拿了名次的。这下江南要打脸了。嘟嘟，操场上体育老师王大人吹响口哨，让众人集合。同学们，今天是体测，第1项是男生引体向上，9个算及格；女生仰卧起坐，25个算及格。现在男女分开测试，我来统计。接下来没啥好说的，引体向上的引体向上，仰卧起坐的仰卧起坐。大部分人在拼尽全力后，及格还是没多大问题，仅有少数同学除外。当然，让他们拿多好的成绩也不可能，基本都是在及格与良好之间。倒是黄四海和胡大军都做了17个，拿到了95分的优秀成绩，引来不少人惊叹。虽然他们在学习上是战五渣，但在体能上却不是一般人可比。然后就是王凯旋，王胖子，这家伙虽被人喊胖子，但其实不算胖，而应该说是壮士，其体能也不错，做了9个引体向上，得到了60分及格。接下来就轮到我出场，只见我轻轻抓杆，一口气做完了17个，然后我转头对着黄四海和胡大军歪嘴一笑，又快速做完了第18个，然后当着全班同学的面松开单杠落地，脸不红气不喘，说不出的云淡风轻，瞬间全班炸了。哇靠，男神牛逼了，居然一口气做了18个，比黄四海和胡大军2个体育特长生都多，这是班里唯一一个满分了吧，简直要逆天啊！看来他不仅是学神，而且身体素质也非常人能比，看他那个样子做100个都不成问题啊。过去真是看走眼了，不识庐山真面目，今天到底是怎么了？平日里向来都平平无奇的江南，在数学和物理2道上展现出逆天实力也就算了，现在在体育上也碾压全班同学，这实在太不可思议。不仅是在场男生，就连那边正做仰卧起坐的女生都朝我投来饭彩的目光，包括白英英、秦雨墨等人在内。对此，男同学们有一个算一个，心里全都五味杂陈，委屈的不行。这是男神秒变男神的节奏啊！酸了，就连我的好基友王胖子见此一幕都酸的一批，扎心了。当然，最扎心的不是他，而是黄四海跟胡大军2人，他们刚做完17个引体向上，在众人面前大秀了一把，正春风得意来着，以为可以吊打我，可紧接着就被我无情碾压，抢了所有风头。是可忍孰不可忍，姥姥可忍，姥爷也不能忍，今天非要拼了不可。这边王胖子正搭着我肩膀准备祝贺，那边黄四海和胡大军就阴阳怪气的走了过来。江南，你引体向上居然能超过我和大军，不过你别得意，待会不是还有1000米吗？我会让你见识什么叫长跑之神。黄四海、胡大军，你们是属狗皮膏药的吧？整天没事找事恶心人。没等我回答，王胖子便没好气的骂了起来：你们已经输了，赶紧向江南下跪！王胖子，这不关你事，滚开！黄四海直接回怼：你又不是江南的狗，用得着这么维护他吗？闻言，王胖子肺都气炸了。对此，我眉头紧皱，同样动了怒。黄四海和胡大军2人真是要多讨厌就有多讨厌啊！找自己茬也就算了，还骂自己兄弟，简直就是找死！今天非得要好好教训这2人一番，让这2人尝尝记性。黄四海，既然你们要比，那就比吧。说说规则，怎么个比法？比法很简单，看谁跑得快就成。见我答应，胡大军立马开口：不过我们也不欺负你，只要你能胜过我们俩其中一个，就算你赢。可以，我点了点头。旁边王胖子一听这话，立马急了：男神，你万万不能跟他们比啊！别忘了，他们体育生特长生最擅长跑步，在校运动会上1000米可都跑进过3分钟来着，跟猎豹一样，远超我们不知多少
啊！还有那个黄四海还曾经差点进国家队的呀。王胖子是忧心忡忡，虽然我在引体向上时表现惊人，但这跟跑步没啥关系。而黄四海和胡大军却是这方面的行家，王胖子才不相信我能赢了，自然他要全力阻止。然而我却摇了摇头，胖子，你放心，就这2歪瓜裂枣，我肯定能赢。男神，你是疯了吗？王胖子瞬间瞪大了眼睛，我没疯，我淡然开口，黄四海，我就等着你2下跪。口气倒是不小。黄四海眸中闪过一丝厉色，笑话，我们怎么会输？等我下跪，等下辈子吧。2人脸上都露出自信非凡又得意洋洋的笑容，就差欢欣鼓舞了。周边好事者们议论纷纷，基本上都不看好我，甚至朝我指指点点。更有其他好事者们抱着幸灾乐祸的心情，纷纷催促体育老师赶紧进行第2项体测。对此，王大人也来了兴趣，嘟嘟，好，大家都来集合。男生1000米4分35秒及格，女生800米4分36秒及格。男生先来，切记安全第一，有一滴，待会个跑个的，不能给别人使绊子。预备开始。随着王大人一声令下，全班35名男生在田径场上便一窝蜂地冲了出去。值得提一句，1000米跑是有技巧的，第1圈跑道是标准的400米，1000米就是2圈半，但第2圈跑道是407 4米，第3圈是414 4米，越往外越多。由于大家都在同一起跑线，所以必须第一时间抢占第1圈的内道，既是让自己省时省力，也可以阻碍对手，让对方多跑一些距离。而黄四海和胡大军就是如此，在站位的时候，他们俩就死死站着内圈，所以一开跑，他们便双骑绝尘，囊括了第1和第2名，将其他人都远远甩在身后。呵呵，江南，你特么就是傻缺，居然敢跟我们比赛跑，不自量力！看我们这次怎么将你碾压！若不快上你20秒，我们都不叫极速双雄，你就等着跪地认输吧！哈哈哈哈！黄四海和胡大军内心充满得意，这次打赌他们是必赢了。先不说他们的实力摆在这，就按这个开头的优势，我也再无希望。但就在此时，呼呼呼，一道轻微的喘气隐约从后传来，落入黄四海和胡大军的耳朵里。这是谁？居然能跟上我和大军，倒是有点本事啊！虽然这才第1圈，我们都只出了8分力，但也远超那些孱弱的垃圾才对。黄四海内心不解，胡大军也皱了皱眉，不过他们并未回头张望，毕竟那会浪费时间。直到越过200米弯道的时候，他们才用眼角余光朝后瞥了一眼，但他们不瞥也就罢了，这一瞥立马就被吓了一跳。尼玛，那高大的身材，英俊的面容，不是有着男神之称的我，又会是谁？这怎么可能？他居然跟上来了，不可思议，实在太不可思议了。全班其他男生都被黄四海和胡大军远远甩在了身后，可我居然跟上了。这时黄四海跟胡大军都被吓了一跳，差点乱了自己奔跑的步伐。不过他们毕竟是专业的体育生，在震惊过后，2人都赶紧调整呼吸，一边狠瞪我一眼，一边咬了咬牙，再次加快步伐。本来第1圈他们想保存体力，第2圈才全力冲刺的，但现在不保存了，非得把我碾压进泥土不可。瞬间我再次被甩开，呵呵，垃圾就是垃圾，刚才能跟上，必是使出了吃奶的劲。现在我们全力以赴，你就吃屁去吧！哎，无敌是多么寂寞。黄四海和胡大军都在心里冷笑，不过这笑还未结束，怎么可能？他居然又跟上来了。当他们越过300米弯道的时候，眼角余光里突然又出现了我身影，这2人再次被吓了一跳。尼玛，这怎么可能？他们可都全力以赴了呀！可我却肉眼可见的靠近过来，甚至都快超过他们了。不行，绝不能让他超过，必须再加把劲。黄四海和胡大军都十分有默契的将所有力气都灌注在了双腿上，那画面就像2个风火轮一样，咻咻咻往前冲。那一刻，他们只感觉要超越极限，打破自己过去记录了，热血沸腾，激动不已。这时候真要无敌了呀，我绝对追不上来了。不过他们还未来得及高兴，突然耳边同时响起一道戏谑话语：喂，我说你们速度很一般啊，跟蜗牛一样，就这也敢在我面前嚣张？要不你们再加把劲，再快一点，我还行，跟得上。瞬间2人瞪大眼睛，惊呆了，他们听到了什么？我在说话？尼玛，这可是1000米快跑啊，正处全力冲刺中啊，我居然还有余力跟他们说话，且听上去连大喘都没有，这怎么可能？苍天啊，大地啊，你特么不是在耍我们吧？黄四海和胡大军都不信这个邪，又再次加了把劲，真是连吃奶的力气都用上了。2个人都感觉自己要飞了起来，但我却像块牛皮糖一样牢牢地粘着他们，怎么甩都甩不掉。他们快，我也快；他们慢，我也慢。更踏马气人的是，在又一次过弯道的时候，我居然直接跟他们并驾齐驱，3人同步了。大军一起挡住他。突然，黄四海眸光一厉，强撑着一口气，给胡大军发布了命令。好嘞！胡大军点头，其脸上也尽是阴翳。不用说，他们这是跑不过，而准备耍阴招，左右夹击，给我下绊子了。呵呵，不用你们挡，我自己跑开就是了。对此，我只是一脸冷笑。在黄四海和胡大军靠近的时候，我提前跑出内道，跑向了外道。见此，黄四海和胡大军都松了口气，这外道比内道可要长了不少。尤其是我直接跑在第7、8圈，等于比他们要多跑50多米。如果一直这样，我消耗绝对比他们大得多。然而他们还是没来得及高兴，便已发现我虽跑在外道，但速度却一点不慢，甚至还快上不少。无论是直线还是弯道，我都没有靠近内道，却照样能跟他们同步。甚至他们都大汗淋漓，气喘吁吁，感觉整个人都要爆炸了。可我却平淡如常，显然这还是留有余力的节奏啊！疯了疯了！黄四海和胡大军都要气疯了。他们反应过来，我这就是在故意戏耍他们。明明能跑在前头，却偏偏要跟他们同步，还时不时的说几句嘲讽的话。他们本来就已超支了体力，全凭内心不甘而支撑着，现在被我这样一气，胡大军立马感到气喘恶心，头晕目眩，随之眼前一黑，直接向前摔倒而去。晕了，他直接就晕了，且随着他那一扑，恰好绊住了跟他气拍的黄四海，后者瞬间也控制不住身子，同样摔倒，来了个狗吃屎不说，还好巧不巧的跪在了我面前。滑滑滑！此幕一出，田径场里有一个算一个，全都瞪大眼睛，惊住了，甚至连江南这个当事人都如此。他本来只是看胡大军摔倒，下意识停住脚步，结果却迎来黄四海一跪，这也太客气了吧？不是说等比完后再当众下跪的吗？现在算什么？提前认输！田径场上，高3、4班众多同学都朝江南不断发出惊叹声，并暗暗竖起大拇指，服了，彻彻底底的服了。包括挤在人群中的苏雨和张浩，在体育方面，他们彻底服了江南。至于黄四海和胡大军倒没在这，毕竟都在高速运动下摔倒，其中一个还当场晕了过去。这事故可谓不小，虽不是人命关天、骨断筋折，但头破血流、擦伤多处是必然的。作为体育老师，王大人第一时间
间就带人把黄思海和胡大军送去了学校医务室。男神牛逼！王胖子兴奋地给了江南一拳，并用牛逼2个字来表达对江南的崇拜。本来他以为江南和黄思海、胡大军打赌，那就是鸡蛋碰石头，必输无疑，所以他之前才会极力反对、阻止不得又忧心忡忡。可万万没想到，结局竟然会是这样，自己兄弟真是要逆天崛起了呀！另一边，白莹莹也是用崇拜的眼神看着江南，眸中闪烁小星星。江南，你实在太棒了，我还是第一次知道你跑步这么厉害。话说，他曾自认为很了解江南，他知道江南平时虽表现普通、很低调，却是一个很有潜力的好基友。可现在才知道，他了解的还不到位。江南不仅有潜力，更有实力。今天是一次又一次震惊到他，一次又一次让他刮目相看了。这好基友，只能用一个字来形容。牛，爱了！就在这说话的功夫里，只见刚把黄四海和胡大军送去医务室的体育老师王大人又去而复返不说，其脚步匆匆，面色有些郑重。见此，江南心里咯噔了一下，连忙问道：“老师，那个黄四海和胡大军怎么样？他们伤得重不重？话说这事儿可不能全赖我呀，毕竟我又不知道他们这么不经跑，居然都摔倒在我面前，但我可没碰他们。”从王大人的表情看，貌似事态有点严重。对此，江南不紧张是不可能的。虽然他之前想教训黄四海和胡大军，所以才在跑步中故意逗弄那两人，然而他真没想让对方伤残致死，毕竟都是同学，不能玩得太过火不是。但不怕1万，就怕万一黄四海和胡大军有个3长2短，那可就麻烦了。不过听见江南的话，体育老师王大人只是哈哈一笑，放心，黄四海和胡大军都只是轻微擦伤，没多大事儿。倒是你小子很不简单啊！要知道黄四海和胡大军都是体育特长生，且是学校拔尖的那种，在1000米上曾多次跑进过3分钟，再练练说不定能成为国家2级。可你小子居然直接把他们玩虐了，确实厉害。也不知你平日是怎么练的，我带了你快3年，居然都没发现。听见黄四海和胡大军没多大事，江南心里立马松了口气，道：“没事就好，没事就好，就怕他们嗝屁了找我麻烦。至于这跑路，我就是瞎跑，平日没怎么练习，只能算一般般吧。一般般？不，这可不是一般般了。”闻言，王大人立马摇头：“刚才我看你跑得很轻松，显然留有余力。如果全力以赴的话，跑到2分40秒不成问题。平时你不怎么练习就这样了，如果要好好训练一下，那还了的。可以说你绝对是我带过学生里最好的苗子，以后整个国家1级问题不大。依我看，你就不要上文化课了，直接转为体育生跟我混吧，我保你小子上大学。”话说着，王大人一把搂住了江南肩膀，似乎生怕这宝贝疙瘩跑了一样。江南表情微滞，话说他很厉害吗？或许吧，毕竟之前只用了6-7成实力来着。不过他可没想当体育生啊。那个老师，别叫老师，以后叫我老王。王大人豪气一挥手，直接跟江南勾肩搭背的，好似铁哥们一样。老王可是我，别傻可是的，你放心，有我给你特训，再加上你这天赋异禀，护体验体不一定，但一个成体恶体是跑不了的。事不宜迟，我现在就带你去找你们班主任，然后把该有的手续办了。话说着，王大人也不管江南同不同意，直接将其生拉硬拽拖跑了。看样子他很急啊，不对，应该说是激动，毕竟他难得遇上这么好的苗子。从此将翻身抬头做主任的节奏只留下其他同学还站在原地面面相觑。体育老师把江南拐跑了，那他们怎么办？继续体测还是可以自由活动了？4班班主任办公室此刻正坐有3人，其一为班主任胡一飞，其二是数学老师曹天元，其三是物理老师谢宏伟，而其中谢宏伟正手舞足蹈，唾沫横飞。胡老师，跟你说个事，你可不要太激动。话说你们班的江南可是了不得呀，我教了这么多年物理，还从未遇到过具有如此天赋和实力的学生，他绝对能称得上是传说中的物理天才，超级学霸。他实在憋得太久了，在下午第2节物理课上，当发现了江南这个物理天才之后，他内心便燃烧起熊熊烈火。只是因为有课，所以憋到现在才来找胡一飞说这事。他知道江南其他科目成绩不行，不过那没一点关系，一招鲜吃遍天，就凭江南的物理水平，根本不需要参加高考，直接走竞赛保送之路，且普通一本都不考虑，最少都是交下科，甚至是清北的那种。想想那一幕就激动了。江城3中都多久没学生考上过清北了？5年、8年还是10年？反正很久了。过去3中还是很不错的，不说名列第一，也是与1中、2中齐名，算3足鼎立。那时候3中每年都能培养出不少优秀人才，考上清北的也不在少数。但最近这些年，不知为何3中一直在走下坡路，别说清北，就连考上交付科的都没几个，没落了，真是没落了。江城3中不仅被曾经的对手1中和2中远远甩开，还被2所私立楚英和兰普超越，仅能跟5、6、7、8中争夺前5，怎一个惨字了得。但现在谢宏伟将打破3中在无人能上清北的魔咒恶力，重启3中辉煌，这让他如何能不激动和兴奋？他已经考虑好了，无论如何都要让江南去参加物理竞赛，至于其他科目完全可以抛弃了。不过令人疑惑的是，他这一番慷慨激昂的话说完，作为江南班主任的胡一飞却并没有他想象当中的惊讶和激动。不仅是胡一飞，就连旁边的曹天元也是老神在在，淡定的一批。对此，谢宏伟皱紧眉头，反问道：“怎么，胡老师，你莫非不相信我的话？不信江南真有那么厉害？以为我这是在瞎掰？不，谢老师你误会了。”胡一飞笑着摆手：“对于你的话，我肯定是相信的，只是你建议江南放弃其他科目，专攻物理竞赛，这不太可取。我认为物理竞赛江南可以参加，但其他科目也不能放弃。毕竟，胡老师，你是疯了吗？”没等胡一飞把话说完，谢宏伟蹭的一下站了起来，厉声打断：“江南是物理天才，而且是100年难得一见的那种，但在其他科目上他水平一般，所以他必须把所有精力都放到物理上来，专攻物理，不然就是浪费天赋。我都把话说到这份上了，可你却还要让他分散精力上其他的课，你就是这样教学的，你就是这样当人班主任的，难怪近些年学校名声越来越差，优秀拔尖的学生越来越少。
现在看来，不是优秀的学生越来越少，而是我们发现不出来，即便发现了，也被你这种教学思维给耽误了。如果不让江南专攻物理，你我都将是学校的罪人，是毁灭一位物理天才的罪人，该被钉在耻辱柱上，不可饶恕。火了，谢宏伟是真的火了。他向来以刻板严肃著称，轻易不发火，但一发起火来，便顶得上雷霆战舰。那攻击力还真没几人顶得住。作为新晋班主任，胡一菲瞬间就瞪大眼睛，张大嘴巴，愣住了。话说他教学向来认真负责，兢兢业业，怎么就成了学校罪人，成了毁灭一位物理天才的罪人，将被钉在耻辱柱上呢？你让我把话说完好吧。胡一菲，井号美元$美井号，可惜他根本找不到反驳的机会。虽然他也是强人一个，平时气场十足，被学生私下里称之为红星13妹、圣斗士乃至夺命女魔头、灭绝师太，但跟谢宏伟这种老牌教师相比，他还有点差距，一时被迫哑了火，喷不出子弹。还是旁边同为资深教师的曹天元看不过去了，笑着解围道：“老谢，人家胡老师都没把话说完，你那么生气干嘛？何况你要生气也不该找他，该找我才对。因为早在你到来之前，我就跟胡老师说好了，江南将代表学校去参加下个月的奥数竞赛，所以你让江南放弃其他科目而专攻物理，我曹天元是第一个不答应。老曹，怎么连你也老糊涂了？江南是物理天才，必须专攻物。”听见曹天元的话，谢宏伟气不打一处来，下意识就要火力全开，高声斥责。然而不知想到了什么，他话未说完便戛然而止，随即反问：“老曹，你刚说什么？你要让江南去参加奥数竞赛？”“没错。”曹天元点了点头，十分肯定道：“这点胡老师已经答应了。”“你怎么能这样？”谢宏伟瞪大了眼睛，惊讶道：“老曹，江南是物理天才，又不是数学天才，你居然让他去参加奥数？你疯了吧？要知道奥数比物理竞赛更难，当然也更权威，含金量更高。学校都多少年没人去参加奥数竞赛了，结果曹天元让江南去，他十分怀疑自己这老友是不是年老糊涂，要不要给其介绍个医生看看？你才疯了呢！”曹天元没好气的白了谢宏伟一眼：“谁告诉你江南只是物理厉害呢？实话告诉你，他不仅是物理天才，更是数学天才，甚至在其他科目上实力都不差。而且我还是第一个发现他有这实力的，胡老师是第二个，你只能排老三。这怎么可能？虽然我不是江南的班主任，对他了解不算太多，但也知道他其他学科成绩向来一般了，撑死也就是中等水平。他怎么可能既是物理天才，又是数学天才，且其他科目也……等等，他不会是……”突然，一个十分恐怖且不可思议的念头浮现在谢宏伟脑海之中。貌似过去江南的物理成绩也一般，只是今天在物理课上突然表现出逆天实力，才一鸣惊人的。之前他没多想，直到现在才意识到，物理这东西可是要循序渐进的，不可能一蹴而就，一下子成为全知全能。所以唯一的解释就是江南过去一直在扮猪吃虎，而实际上他很早之前物理就很厉害了。既然物理如此，那其他科目为什么不行？你猜的没错，江南过去是故意在隐藏实力，每一科的每次考试都表现平常，成绩都在及格线。其实他是在控分，但实际上他就是超级学霸，且不仅是数学、物理，而是全能型的那种。当然，数学天赋排在第一。没等谢宏伟整清楚，曹天元便一语断定了他的猜想，并得意了一把。卧槽！闻言，谢宏伟忍不住直接爆了粗口，差一点连眼珠子都要瞪出来。果然如此，果然如此啊！这就解释得通了，一切真相大白了。难怪之前江南物理成绩一般，可今天却逆天崛起，一鸣惊人。原来是故意隐藏实力，甚至考试时还控分，这脑回路太踏马惊人了！控分啊，这可是传说中的控分啊！他曾经也听说过，在某些厉害的学校里，有一些明明很是优秀的学生，却不想被人知道，而在考试时故意控分，那种人不鸣则已，一鸣惊人，事后绝对都是清北的好料子。不过他之前从未遇到过，而现在他遇到了，甚至就是他班里的学生，真不知道是该哭还是该笑。这3年他被江南那小子骗得好惨啊，想想都可怜。呵呵，谢老师啊，谢老师，你居然也有目瞪口呆的时候，刚才你批老娘可是批得很了，现在却跟个二傻子一样，青筋直冒。另一边，胡一菲见谢宏伟彻底失态，连脖子青筋都冒了出来，内心不由得爽快不已。然而谢宏伟不知想到了什么，又忽然面容一肃，看向曹天元，不善道：“老曹，你刚说什么？你说江南数学天赋排第一？”“没错。”曹天元笑着点头。作为像马伯乐第一个发现江南控分的人，他当然认为江南数学最厉害。何况上午的考试成绩也是证明，奥数模拟题江南控分都能拿90，那全力以赴的话，那还得了。不过听见他的话，谢宏伟瞬间怒了，呵斥曹天元：“你胡说！江南明明物理天赋才是第一，且我已经在课上验证过，这点4班同学都看到了，你才胡说！江南数学最厉害，物理最厉害，数学、物理。”霎时间，局面朝不可测的方向演变。曹天元和谢宏伟这2位好友，居然为了辩驳江南哪科天赋最好而争得脸红脖子粗，颇有一种大打出手的架势。对此，旁边的胡一菲都看傻眼了。至于吗？作为江南的班主任兼语文老师，老娘岂能不知江南语文天赋最强？可老娘都没开口，你们2个任课教师争个屁！不过这话他也就是在心里想想，毕竟刚才一个谢宏伟都让他招架不住，他可不想同时跟2个老古板相斗，相反他还得劝架拉开2人。然而他正要开口，咚咚咚！就在此时，一声急促敲门声响起，但还没等胡一菲同意，只听见砰的一声，办公室的门就被猛然推开，露出体育老师王大人和江南那勾肩搭背的身影。下一秒，看见胡一菲正在办公室，体育老师王大人眼睛骤然一亮，也没管曹天元和谢宏伟在，指着江南道：“胡老师跟你说个事。”